好在马太安溪一道呢，林保署是来发布红色警戒。目前这崩山湖面积有较缩小，剩50公顷，这水量呢差不多是2300万吨，也表示讲已经减少75%的水量啊。即马当地居民会使开始进行复原的工作。这边的强烈风台花加沙地属花莲马太湾溪崩山湖，伫咧9月23下晡2:50个时，崩山湖内底水流出来。根据阳明交大防灾中心的监测，伊原本的蓄水量大约8637万吨。中央灾害应变中心临时表示，到目前为止，这蓄水量剩25%，大约有2300万吨，已经有75%的水流掉去了。第一个坝体跟周围的地质还有排不稳定，而且如果持续降雨，还是会再次阻塞、溢流跟反复发生。那下游河道如果有缺口的话，是建议尽速处理。花莲这个马太湾溪崩山湖自7月21至7月26就已经有形成的现象，由林保署含阳明交大、台大，也有成大等等的学者，也有跨部门相关单位开始来做监测。伫咧崩山湖溢出来了后，国家灾害防救科技中心表示，会继续监控雨水和崩山湖的状况，会利用细胞广播来发送警示给当地民众。马太安溪的降雨会持续的趋缓，但河道淤满土石还是有淤淹可能。那灾后复原期间，相关单位会持续监测雨势发展，并利用细胞广播平台发送。目前花莲县政府嘛已经紧急发布红色警戒，要求万影乡、凤林镇，也有光复乡等等的警戒地区，民众要撤离，也是米伫咧2楼以上。中央灾害应变中心嘛呼吁民众，这段期间唔通去溪边，避免发生危险。记者卢尚如、郑俊尧台湾报道。